家好，欢迎回到 Just You 的频道。今天的后期教学视频是教大家如何制作城市下雨的夜晚灯光反射在窗户上的效果。我们看到主要有4个视频层，夜晚城市的视频和人物视频，2个调整层。现在我们重新来做一次。首先导入人物视频，之后我们会制作音效，所以音轨可以不用导入。再导入夜晚城市的视频，需要这些素材的同学请留言。接下来我们调整一下视频的尺寸，降低城市夜景的透明度，这样方便我们做透视的调整。在效果里面找边角固定，调整4个角的数值，让它符合人物俯拍的透视角度。我们看到城市视频的位置已经调整好了，现在我们要把图层的混合模式改成强光，看看效果。现在我们可以开始调色，新建一个调整层，把它放置在最上方，调整它的长度，使它和视频的长度一致。这个视频的重点不是讲调色，所以我会加快调色的速度，大致讲一下调色的过程吧。为了快速的调色，我会使用自己之前制作的一个 nuts， 所以现在只需要调整一下它的阴影和预设的强度。之后我们需要回到人物视频层去调整对比度、亮度、阴影、白色，然后再进行局部的调色，用吸管吸取肤色，用带减号的吸管去掉不需要的颜色，然后调整皮肤的颜色和亮度。吸取颜色的时候一定要注意调节皮肤的降噪和模糊选项，可以增大对比度和一点点锐化值。面部的亮度也需要新建蒙版来单独调节，增加羽化值、高光、减弱阴影，然后回到调整层，新建一个 Numetric Color， 用蒙版降低曝光度来制作一个暗角，用来突出中心人物。蒙版选择反向，降低曝光度、高光和阴影。城市灯光的视频需要降低高光、阴影、饱和度等等，目的是为了让它不太过于强烈，这样会影响我们突出人物主体。之后我们再加入音效，第1层是雷鸣，第2层的雷声更有层次感，第3层是暴风的声音，第4层是下雨的声音，第5层是音乐层。现在我们按住 Alt 拖拉调整层，其实就相当于复制，或者你也可以再新建一个，删除之前的3个 Numetric Color。现在我们要在有雷声的地方做闪电的效果，其实很简单。我们会在开始和第2次雷声这里做闪电，做一个标记，提高一点曝光度，打一个关键帧，向左移动1帧，把曝光度还原。Shift 加上箭头的符号可以直接移动5帧，再加一个关键帧，之后向右移动1帧，可以直接按住 Alt 拖拉之前的曝光度0的关键帧，这样就相当于复制了。现在我们就可以直接复制这一组关键帧到第2次雷鸣的地方，还是按住 Alt 去拖动它到指定的位置。现在我们就完成了。今天的雨夜城市后期教学就到这里了，需要视频素材的同学请留言，我们来看一下前后的效果吧。喜欢这个视频就点赞、订阅、分享来支持我吧，我们下次见。